你好，你好，你这个那个启动音效我已经帮你做好了，好、这个电源线，好、电源线我大概这个应该将近50公分了，40几公分。那红色的接正，黑色的接负，哦，这个不能接反哦。红正，哦，一般我们就是电子学，就是大家应用上面都是红色的接正，黑色的接负，哦，不能接反了会烧掉，哦。那这个像我这边都帮你就是加热熔胶啊，这样子就是防止水汽进去但是你这个也不能淋雨哦，然后这个都有帮你加热熔胶哦，就是会比较耐用也不会就是不会有水汽跑进去哦。那这个红色接正，黑色接负要注意就对了。那我现在这边用这个分贝器分贝器有一点反光，这样看好了。分贝器大概都是100，我说网站上面有写说大概都是100、100、101左右，110左右，110分贝左右。现在这个有点反光，有点反光，我关掉。好，就这样测。那我是接那个变压器12伏的电，我现在开电。刚刚没有关电。那个卖场上面有说明，就是说它启动之后，播完音，然后要再下一次启动，一定要关掉电再启动，再开电，它才会再次播放。Switch engine drive, shift up, right up。刚刚反光没看到。那你现在我现在把电关掉。它电关掉之后，大概要经过6-7秒，6-7秒，因为它里面有电容会储存电，你要让它把电放掉。你如果把它拿来当做机车的启动音效，你不可能几秒钟就启动一次，几秒钟就启动一次，不可能嘛，所以你等大概我们刚刚讲话就已经超过7秒了。那我现在再把它打开，你这样这次看 ，Switch engine drive, shift up, right up。你看大概有107嘛，分贝大概107左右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那就是记得正负不要接反，因为这个比较重要，正负接反会烧掉。OK，就这样。